那么下面是我们的第三道题，这道题呢难度不大，同学们自己做一下啊，然后我来公布一下答案。好，小船在进水中的速度是四啊，宽度是二十，流速是三，船头始终垂直于对岸，则渡船所需要的时间是什么？第二题比较简单，只要你不读错一个条件就行了啊。船头一直指向对岸，并不是说我们船的实际速度方向指向对岸。也就是说，实际是这样的，就是有两种理解方式，哪种是正确的呢？一种是这样理解的啊，就是这是我们水的速度是三，是吧？不对，水速是三，船速是四，合成之后我们船速是垂直于对岸的，这是第一种理解方式，这是错的。还有第二种理解方式是这样的啊。水速是三，是吧？船速呢？哎，它因为它是垂直河岸的，所以呢，直接是这个方向有一个四，所以呢，合成之后是五啊。这种理解方式是没有问题的啊。那么至于算时间的话，就更简单了，甚至我们这个五不算出来都能算时间吧？时间不就是我们的 d， 就是200再除以一个四，200除以四是不是50啊？所以呢，这道题的答案应该是50啊。只要不理解错题目的意思的话，那么这个题目本身是没有任何难度的。下面是我们的第四道题啊，这道题的话难度也不大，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题目，同学们可能在高一的时候就已经做过了，现在可能有些忘记了啊。现在再给你们做一下。如果呢，甲和乙两同学从 O 点出发啊，就比如说万连章和坑神啊，但我估计坑神应该不会游泳啊，所以万连章肯定会赢的啊。甲和乙两同学从河津出发啊，分别沿着直线啊，沿到 A 点和 B 点啊，立即沿着原路返回到 O 点。然后呢，他们的速度方向一个是沿着水流方向，一个是垂直水流方向，而且位移是一样的啊，位移大小是一样的。如果水流的速度是不变的，他们俩在进水中的速度是相等的，则他们的 T 甲和 T 乙之间应该满足什么样的关系？这个题目的话，其实挺考验你的数学计算技巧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吧，就比如说这个距离是 d， 距离 d 啊，水速咱们认为是 v0 啊，人的速度是 v1， 那么从 O 到 A 再从 A 回来时间多少呢？比如说谁是 T 甲，甲怎么走的啊？我看一下啊，忘记了啊。甲是从 O 游到 A， 再从 A 回来，是这样吧？所以 T 甲等于多少呢？是不是 D 除以 V0 加 V1 啊？因为它过去的时候是 V0 加 V1， 回来的时候是回来的时候是这是水速，这是人速啊。回来的时候是 D 除以 V1 减 V0， 是不是有这样的关系啊？这是我们那个水速，这是我们那个人去游泳一个问题啊。是甲，那还有一个乙啊 ，T 乙等于多少呢？乙同学们可以看一看啊，这个它是从 O 游到 B 是不是？那么所以有个水速是 v0， 人的速度是 v1 是不是啊？和 v1，v0 和 v1 合成之后有个这个方向的合速度啊，合速度多少呢？根号下 v1 方减 v0 方，你过去是这样游的，回来还是这样游的吧？所以呢，实际走的距离是两倍的 d 啊，所以应该是两倍的 d， 根号下 v1 方减 v0 方啊。做了这一步之后呢，可能会同学很纠结，因为这个式子平时其实比较起来还是比较困难的啊。这个我觉得很多数学不太好的同学可能会有点崩溃啊。所以呢，我们想办法把这两个式子画成同样的格式啊。怎么个画法呢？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因为这边有一个 v1 方减 v0 方，上面它呢叫分母什么什么化之后啊，也变成一个 v1 方 v0 方吧。所以 T 甲可以写成这样的形式，你们可以看一下啊，两倍的 v1d 根号下啊，没有根号下，就 v1 方减 v0 方啊。所以甲可以写成这样的形式，哎，你看这个模式，哎，和这个模式就非常之类似了。所以为了和谐起见呢，咱们把这个乙也写成这样的形式吧啊。v1 方减 v0 方啊，两倍的 d 再乘以一个根号下 v1 方减 v0 方啊，这样式子写完之后，同学们马上就知道答案应该是什么了吧？因为你看他们之间有很多共同的部分啊，这边有一个 2d 啊
二 D 啊，这不是指的是猪八戒的意思啊，指的是两倍的 D 啊。下面有个对错东西，也不用比是吧？咱们只需要比较 V 一和根号下 V 一方减 V 零方谁更大的问题就可以了是吧？我们就不说了是吧？我觉得任何一个初中学生都会解答这个问题，肯定是 T 甲大于 T， 所以最终的答案应该是选择我们的 C 选项 ，T 甲它应该比 T 要大。继续啊。下面是我们的第五道题，这道题是一个比较容易出错的题目啊。题目难度本身不大。在抗洪抢险中，战士驾着摩托艇救人，如果河岸是平直的，水呢速度是 V 一啊，我们来看一下，水的速度应该是 V 一啊。摩托艇在进水中的速度应该是 V2 啊，就是摩托艇会有个速度是 V2， 你们写一下啊。然后呢，战士救人的地点 A 距离岸边最近的 O 点的距离是 D， 如果说战士想在最短的时间将人送上岸的话，那么请问摩托艇应该距 O 点多远的距离去救人？其实就是这样一个问题啊，就是比如说吧，就是 O 点啊，就是 A 点是吧，我想他们俩之间的距离是 D， 我现在希望去把人从 O 点就从这一样送到这边去是吧，而且是最短的时间，那么怎么样送是最好的？可能有同学说，那我能不能设计一下我们的速度方向，让我们沿着 OA 这条轨迹送过去，那是不是应该时间最短呢？哎，不对是吧，想要时间最短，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直接把你的船头对着对岸，那就是最短时间吧。当然的话，这样会造成一个后果，就是你实际的运动方向其实并不是垂直于河岸的，所以呢，我们需要在上方的某一个点出发，是吧？我们的水速是朝这一个方向的，我们的船头是垂直于对岸的，那么这是我们的河速度方向。这样过去是最靠谱的是吧，所以很多问题就萦绕一点，就是西塔角，你会发现 tangent 的西塔等于多少呢？啊，其实不需要算，其实算也很简单，是不是？运动时间 t 等于多少？ t 是不是可以写成 d 除以 vr 的形式啊？没错吧，因为我们垂直河岸的速度是 vr， d 除以 vr 就是我们的运动时间，那么我们只需要算上在这段时间内水流动的距离，就是这个距离吧，这个距离多少呢？这个距离 x 就等于 v 一乘以 t 是吧？ v 一是水速啊，所以呢，这个距离就是水在这段时间流过的距离，就是我们需要往上游走的距离啊，等于多少呢？d v 一除以 v 二，这就是我们的最终的答案啊。d v 一除以 v 二，这是没有问题的。继续啊，第六道题。如图呢，一个橡皮用细线悬挂在 O 点，然后呢用铅笔靠着线的左侧啊，向右做匀速移动，在运动过程中始终保持我们的悬线它是垂直的，则橡皮的速度是怎么变化的？其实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速度的合成问题。同学们可以看一看，首先呢，我们这个橡皮，我们这个笔是不是朝右以某一个速度 v 在走啊？因为我们这个橡皮一直在笔的正下方，所以我们这个橡皮它也会存在一个朝右的分速度，我们称之为 v 啊，刚才画的不够直啊，我们把它画直一点啊。然后呢，我们可以看这样一个问题，就是实际上呢，你看这一段绳子它变长的速度是不是应该是 v 啊？能理解吗？这一段绳子变长的速度是 v， 由于绳子的总长度是不变的，所以呢这一段绳子缩短的速度也是 v， 所以我们这个物体还存在一个向上的分速度是 v， 合成之后我们的核速度在这个方向，根号二倍的 v， 这个根号二倍的 v 应该是速度的大小以及速度的方向都不会发生任何改变，所以答案应该是选择 A 选项，大小和方向均不变啊，不但不变，我们还能算出来方向在哪一个方向。下面是我们的第七道题啊，这是一个速度的关联问题啊。
大家可以把这题目一起看一下，说在不计滑轮摩擦和绳子质量的条件下，当小车以速度 v 向右匀速运动的时候，请问 p 的速度是多少？这个题目好像跟我们之前处理的题目有些小的差别，在于它左边怎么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有一个什么小斜面啊？这个小斜面对于我们的计算结果有没有影响呢？如果有影响，存在何种影响呢？都是我们需要分析的东西。那么下面我们来看这题目啊，根据我们之前总结的规律，对于这样的题目的话，咱们第一步是先找到绳子两端的实际的速度方向。比如说绳子的右端，我们随着小车一起往又滑歪了啊，随着小车一起往右走，所以我们的速度方向是朝右的。绳子的左端是连着小物体啊，物体会沿着斜面往上滑，这没错吧？所以我们的速度方向 vx 就沿着斜面是朝上的。然后呢，我们画成 vp 了啊， vp 啊，就这样好像好一点啊。然后呢，绳子两端的速度沿着绳子方向的分量应该是相等的，所以呢，看一看啊，这个是贝塔角啊，它会分解成两个分量，一个是沿着这个方向的分量，一个是沿着这个方向的分量，是吧？我们需要的是这个沿着绳子方向的分量，也就是 v 乘以 cos 贝塔，是吧？等于左边的 vp， 所以 vp 就应该等于 v 乘以cos 贝塔，没有任何的意外产生，所以这就是我们最终的答案。不知道同学们理解没有？非常的简单，是吧？也就是说，这边的西塔角对于计算结果是没有任何影响的。你可以是西塔角对于90度、0度啊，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么下面我们的第八题这道题呢，也属于一个难度比较大的问题啊。可能很多同学前面7道题都可以瞬间秒杀，但第八道题可能做起来会比较的吃力。的确会有和我们前面的题目之间，会有比较大的差别。先一起把题目看一下，水面上固定的一个和水面之间夹角为西塔角的细杆 a 啊，另外一个杆子 b 以 v 向左匀速直线运动。那么从杆子相交到分离的过程中，请问交点 p 的速度的大小和方向分别是什么？这个题目很多人做拿了题目之后会觉得，爷爷这道题怎么做啊？完全没有思路，以前也没有处理过类似的问题啊。怎么去分解这个点速度呢？是不是我们这个速度 v， 这个沿着杆子方向和垂直杆子方向都有一个分量，还是别的做法呢？啊，怎么做呢？是不是这样做呢？其实这个题目最核心的地方在于什么呢？最核心的地方在于找到这个 p 点的实际速度方向在什么方向。那么同学们，这个题目本身做起来有难度，但是你告诉我这道题的实际速度方向在什么方向，这个问题其实难度并不大啊，并不大。实际运动范围什么方向？这个点是不是从头到尾都在这个静止的杆子上面啊？所以呢，速度方向必然是沿着杆子朝上，是不是这个方向会有个分速度啊？这是我们的实际速度方向。那么这个实际速度方向呢，咱们可以做一些分解。你看一看，首先啊，这个实际速度方向它是由两个速度合成的，哪两个速度呢？首先呢，这个点肯定朝左的速度一直是 v， 因为这个点一直在 b 杆上，是吧？ b 朝左的速度是 v， 所以这个点朝左的速度它肯定也是 v 啊。然后呢，这个点的速度呢，还有个朝上的分量。这个朝上分量就在于这个点其实相对于 b 是在往上走的，是吧？所以呢，它会有一个朝左的分量和一个朝上的分量。我们来做一次分解，你看一看，也就是说 vx 它乘以一个 cosine 这套，是不是等于我们这个 v 啊？所以很容易算出 v 等于多少呢？vx 就等于 v 除以 cos 西塔啊，沿着我们这个东西向上的，所以答案选什么呢？答案应该选择，答案应该选择我们的 C 选项，它是正确的，这是我们的答案啊。下面是我们的题目有问题吗？第九题没错啊，第九题啊，第九题这道题目难度也比较大啊，如果同学们这道题如果没有听懂的话，也就别太勉强啊，因为它本身有点超出高考的难度，就属于那种就是那种高考的那种比较偏怪题，就是高考中的偏怪题啊。
当然现在的话，我们高考的趋势也不是偏乖题了，就是如果不小心出了一次啊，让你遇到了，那你运气特别好啊。先一起把题目看一下，说距离河岸500米的地方，有一艘船。船上的探照灯以一圈，以亚是指一圈的意思啊，不是一弧度啊 ，RAD 才是弧度，以亚是一圈，一圈每分钟的速度转动。如果说河岸看成直线，光速和岸成60度夹角的时候啊，光和岸成60度夹角的时候呢，请问这时候我们光速沿着岸的运动速率是多少？其实同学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题目和刚才题目其实也是非常之类似的啊。那么我们来想这样一个问题，就是大家可以想想啊，就是他问你的是我们的光沿着河岸的速率多少。所以第一个问题在于，到底我们这个光它的实际速度在什么方向？或者说光打在河岸上这个光斑啊，它的实际运动方向在什么方向？它是不是沿着河岸的？因为它打在河岸上嘛，所以它肯定会沿着河岸的，没错吧？那么这么一个速度呢，怎么对它进行分解呢？它的分解方式也是和刚才一样。首先呢，它这个方向会有一个分速度啊，这个方向也会有一个分速度，是吧？啊，这个是60度啊，这个就是30度。所以呢，我们的 v 乘以 cos 30度，也就是二分之根号三维，等于 v 垂直啊 ，v 垂直就是光在这个方向的分速度啊，没错吧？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数字。那么下面的问题在于，我们要算一算这个 v 垂直等于多少的问题啊？这 v 垂直等于多少呢 ？v 垂直是不是等于 omega 乘以这个半径 r？这个长度等于多少？这个长度是不是应该是500乘以根号三分之二？没错吧？这个长度是500，那么这个长度应该是500乘以根号三分之二，再乘以我们的角速度，半径乘以角速度等于线速度嘛？角速度应该是2π/60，这是我们的角速度是吧？有人说为什么不是以亚每分钟呢？啊，我们在计算的时候必须得把它转化为国际单位是吧？以亚是2π啊，一分钟是60秒，所以2π/60秒是我们的角速度啊。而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 v 垂直，它等于1/2 根号3倍的 v。你们自己再算一算 v 就能算出来了啊，应该是500乘以根号三分之二乘以2π/60乘以根号三分之二。具体的化简就不给同学们化简了啊，这个算出来的就是我们的最终答案啊。这道题难度会比较大啊，需要我们把这个实际速度方向沿着光的方向和垂直光的方向进行分解。其实这个题目中呢，咱们可以不把它想象成一个光，想象成一个这样去转动的竹竿，它也是可以的啊。想象成有一个好几百米长的竹竿，它转动。那么我们要分析的其实不是一个光斑，而是我们这个竹竿和我们河岸的那一个重叠的那个点，它的运动情况啊。那么最后呢，做一道比较简单的题目，结束我们今天的课程第10题啊。这道题同学们自己独立去试试看，独立去完成。一个河岸宽是80米，水流速度是4，水流是3啊，船是4。最短位移其实非常简单是吧？最小位移是不是就这样的啊？这个速度是几？是3是不是？这个速度是4，所以它们俩的合速度应该是沿着这个方向啊，是多少呢？根号下4方减3方，根号下4方减3方啊，16减去9，根号7。所以我们速度是根号7米每秒。那么最小位移应该是80米是吧？那么时间应该是80米除以根号7啊，肯定不应该。是16，所以呢，咱们的 B 咱就不选了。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在于最短的时间，最短时间这个非常的无脑是吧？咱们只需要把这个船头对着对岸开就行了是吧？所以呢，我们的最短时间应该是80除以4等于20秒。那么此时的位移是多少呢？哎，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最短时间是这样的啊，就是。这个速度是3，这个速度是4，我们的合速度应该是5啊。
没错吧？和速度是五啊。既然运动的速度是五，运动的时间是二十秒，所以我们的位移就是一百米，没有问题。所以呢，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应该选择我们的四 D 选项，是吧？那么 A 呢？B 呢 ？C 呢？就或多或少有些问题。A 的位移写错了啊 ，B 的位移正确，但是我们的时间算错了。那么 C 的话，最短时间错了 ；B 的话，最短时间对的，位移也是对的。所以答案应该选择我们的四 D 选项。那我们今天的课程也就上到这，同学们，我们下节课再见。